Hello， 你好，我是袁呵呵，点点关注吧，更多精彩内容等着您。Apple 在音乐界拥有悠久的历史，这要归功于 iTunes 和标志性的 iPod 系列帮助改变了音乐行业的现状。虽然 iPod 现在已成为过去，但由于不断扩大的 AirPods 系列 ，Apple 仍然在音乐行业占有一席之地。从基本级别的 AirPods 到 AirPods Pros， 再到现在的 AirPods Max， 有大量的 Apple 品牌耳机，但这只会让用户选择困难。幸运的是，我已经测试了所有上市的 Apple AirPods， 因此我们知道哪些值得在2023年购买。要了解哪些 AirPods 成为我们当前的最爱，请继续阅读。苹果 AirPods Pro 2，最好的苹果耳机。与 AirPods Pro 一样 ，AirPods Pro 2是目前此列表中唯一获得最佳推荐的耳机。Pro 2不仅是我测试过的评价最高的 Apple 耳机，而且价格也是最贵的。AirPods Pro 2是 Apple 最先进的真无线耳机，在设计、声音和功能级方面超越了 AirPods 3，并在2019款 AirPods Pro 的基础上进行了内部升级。AirPods 3和 AirPods Pro 2之间最明显的区别是增加了主动降噪功能，这是原始型号上提供的功能。AirPods Pro 2在 ANC 方面进行了重大升级，在使用时，它们清除的噪音比索尼 WF-1000XM4 还要多。遗憾的是，仍然没有办法手动调整降噪或透明模式，这两种模式都会自动调整其性能，以适应听众周围的环境。第二代 AirPods Pro 的电池续航时间得到了提升，耳机中的电池续航时间为6小时，外壳中的电池续航时间为30小时，即使在开启 ANC 的情况下，也与标准 AirPods 相匹配。充电盒还配备了一些方便的新功能，包括用于腕带或将 AirPods 挂在包上的挂绳环，以及用于查找我的和充电提醒的扬声器。与 Pros 一样 ，Pro 2配备硅胶耳机，而不是 AirPods 3上的硬塑料耳机，提供更牢固的贴合。这次还有适合较小耳朵的 XS 号耳套。与我们测试过的每一对 AirPods 一样 ，iOS 集成非常出色。多设备切换意味着与一台 Apple 设备配对后，您就可以连接到其他 Apple 手机、笔记本电脑和平板电脑。音频质量也令人印象深刻。Pro 2拥有饱满而丰富的声音 ，H2 的性能超越了原始 Pro。这在人声的清晰度和细节中尤为明显。对于那些上加入 Apple 生态系统的人来说 ，AirPods Pro 2并不是最佳选择，因为一些最佳功能依赖于这个因素。Pro 2也很贵，尽管它们仍然比 AirPods Max 便宜。苹果 AirPods 3，便宜的最佳 AirPods。AirPods 3是 Apple 标准 AirPods 系列中的第3代型号，很容易推荐给 iPhone 用户和想要一副真正的无线耳机的用户。AirPods 3经过重新设计，与第1代和第2代型号相比，杆更短，外壳尺寸更大，可以容纳更多耳朵。我们带它们跑了几次，发现花蕾留在原地。它们具有 IPX4 防护等级，可防汗防雨，是健身锻炼的不错选择。AirPods 3的电池续航时间比 Pro 机型更长，总计30小时，每个耳机聆听6小时，并且与 Pro 一样，它们利用了 MagSafe 支持，这使得它们可以通过磁性连接到支持的充电器上，从而实现更简单的连接。与此列表中的其他 AirPods 一样，它为 iPhone 和 Mac 用户提供了出色的 iOS 和 macOS 集成。它支持带有头部跟踪的沉浸式 3D 音频。我们发现，在聆听某些内容并经常四处走动时，效果有点令人反感。在我们看来，音质比 AirPods 2有所改进，但人声不如 Pro 清晰，也没有噪音消除功能。开放式设计意味着声音会泄露，并影响您正在收听的内容。AirPods Max 最好的耳罩是 AirPods。AirPods Max 是 Apple 的第1对耳罩式 AirPods， 其高价立即使它们比索尼的 WH-1000XM5 和 Bose NC Headphones 700更贵。但我们仍然发现这些耳机有很多值得欣赏的地方。我发现该设计非常独特，佩戴起来非常舒适，带有类似 Apple Watch 的数字表冠和内置于耳罩中的按钮，而不是手势控制。这是耳机的一个方面，我赞赏他们提供的物理反馈。与真正的无线 AirPods 不同，它有一系列丰富多彩的选择可供选择，但由于设计原因，耳机不能折叠，而且便携包也为耳机充电，不能提供太多保护，而且看起来很傻。
具有强大的自适应降噪功能，可与 BOSE 的 NC 耳机700和索尼的旧款 WH-1000XM4 等产品相媲美，并且与 Apple 生态系统一贯出色的集成，以及 Spatial Audio Dolby Atmos， 可让您通过 Apple Music 和一些更身临其境的聆听支持的应用程序，电池仅20小时，接近低端市场，因此它们缺乏索尼耳机的耐用性。我发现音质非常出色，双 H1 芯片和自适应 EQ 产生平衡的声音，在各种音乐中都给人留下深刻印象，有很多低音值得信赖，而我们也从未发现更高的频率听起来有压力，并且在音量调高时也没有失真。当更便宜的索尼和 Technics 耳机具有这种支持级别时，缺乏任何高分辨率音频支持是一个标志。年货好物生活节，喜欢本文的朋友记得打赏哦，也别忘了转发、点赞、评论和关注哦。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快来关注元呵呵科技。